咳嗽几个月老不好，不要过度治疗，因为便宜又实用，医生自己也会备上一些，记住了，能帮你省下不少钱。先给大家说一个误区，不要一咳嗽就胡乱买一堆药，不仅浪费钱，药不对症还可能加重病情。其实大多数咳嗽问题，你就记住这个黄精油胶丸，不管你是感冒流感后嗓子不舒服引起的咳嗽，还是痰湿运肺引起的咳嗽，甚至是慢性支气管炎导致的长期咳嗽，只要你出现咳声沉闷，咳出的痰还是白色且粘稠的，还伴有气喘的表现，都可以用它来祛痰镇咳停喘。你学会了吗？